一起来做默想祷告。主啊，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求主上帝帮助我们悔改，因为我们内心想的始终是罪恶。主啊，我们回顾了一下我的人生，我们的罪恶是多么多么的多，我们祖祖先先身上所犯的罪恶全遗传到我们身上。感谢上帝，使我们醒悟明白过来。主啊，主告诉我们，唯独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的宝血是洁净我们、洗净我们的。求主上帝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承认自己的罪恶，使我们得以饶恕。在这时间，求主上帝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每个人遇见主耶稣基督，正是我们天父上帝庞大的爱。主啊，我父上帝的应许始终是我们的盼望。因有了这盼望，我们来到主面前祷告主。主啊，我们内心有污秽肮脏的罪恶，在这时间我们又一次承认自己的罪恶，使我们认识到我们肉体，我们属乎肉体的情欲就是我们的罪恶。我们内心故意不认识上帝，我们内心始终是背地里议论的，辱骂他人，毁谤他人，我们的罪恶都是死刑的代价。主啊，在这时间，求主怜悯我们，使我们从罪恶里脱离出来，使我们活过来，使我们把这好的祝福留给子子孙孙，使我们给国家和民族做真实的爱国者，使我们每个人遇见耶稣基督，使我们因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成为上帝的儿女。使我们做主耶稣基督的仆人，实现人类的和平。我们相信上帝的话语是如实实现的。奉耶稣的名，感谢、先祝福、祷告，阿门。那么，我们每个人都静静地闭上眼睛，我们默想一下主的话语。我们心里有什么样的罪恶呢？那么，大家也知道，我们的祖祖上上也是这样，心里是有罪恶的。那么，我们心里的罪恶，无论是什么的罪恶，是有灾难跟着，也有死亡的代价。箴言13:21，而且罪恶，有罪恶的时候就会被魔鬼困扰。约翰一书3:8，我内心最排斥的，往往就是因为我身上带着的罪恶。而在这时间，我们每个人都需要耶稣基督的宝血，使罪恶得到饶恕。那么，上帝赐给了我们儿子耶稣基督，正是为了拯救我们脱离罪恶。我们每个人都需要基督的，我们每个人都需要救赎主，正是唯一的，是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啊。那么，当今有很多的教会不承认自己的罪，不承认自己是罪人，也不认识耶稣基督的宝血，也不承认基督宝血救赎之恩啊！光嘴上喊着基督，却从来不认罪，也不悔改，那就成了假的教会、假牧师了。那么，在这时间，我们来到主面前，是为了领受上帝的话语，是为了认识耶稣基督，而且一定是要遇见、得着耶稣基督的生命，是宝血的生命。我们现在痛苦挣扎，很多事情不顺利，这都是因为我们被魔鬼困扰住了。而上帝的话语是比蜂蜜更加甘甜，而我们却排斥上帝的话语。上帝的话语教导我、指责我，我却不爱听，很排斥。我排斥，正是因为我内心的恶魔恶鬼在排斥，我要赶出这内心的恶魔恶鬼。而上帝始终是最爱我的，给了我们盼望，给了我们一条活生生的活路啊。我们在这世上，如果喜欢出自己名声的，就是属魔鬼的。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是为了拯救我们这些罪人，牺牲了自己，是把最好的给了我们。我们在这世上夸，就只夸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。而我们人爱夸自己的名声，这就是属魔鬼的。我们在这世上，为了自己的名声追求教养礼节，这都是因为罪恶才引起的。创世纪3:9呀，韩国追求的教养礼节仅仅是儒教思想啊，
或许只适应韩国，到其他国家就不适应了。所以这世上的所有的教养礼节并不是真理，是带着可变性的。我们信奉的耶稣基督是真理，是永恒不变的。而我们内心说是信耶稣，为什么始终还在追求的是这世俗的观点，追求的是这世俗的理论和教养呢？甚至很多人因为体贴肉体要远离主，总说哎呀我太疲劳了。主耶稣基督是顺服了上帝以至于死啊。我们来到主面前不是开玩笑的，是很严肃的问题，是拯救我们的生命，是能让我去天国，是做上帝的儿女啊。遵守诫命就是要爱人如己啊。马可福音12:30-31，我朴牧师比大家更坏，使徒保罗是怎么告白的？罪人中我是个罪魁。提摩太前书1:15，在罪人中我是个罪魁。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正是为了来拯救我这个罪人，钉死在了十字架上，第三天复活了。如果我承认我是最污秽肮脏的罪人，还会有什么自尊心呢？而在座的各位，大家总是推崇自己的自尊心，总是好面子，推崇自尊心，说明内心追求的是罪恶呀。那么在这时间，我们每个人都要成为光明之子啊，我们都要属于耶稣基督的光明啊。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我们都要阿门。此时此刻我不阿门，说明我内心是属魔鬼，偏向魔鬼呀。这样告诉大家了，大家还不喊阿门吗？那不足的仆人我朴牧师看着大家走弯路，就看着不管不说吗？就比如说我们在焊接的时候，生锈的那部位肯定是焊接不了的，那先把那个生锈的部分要砸碎了，揉碎了，也要全涂抹掉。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来到这世上，正是为了寻找失丧的那一只羊。路加福音19:10呀，在这时间狠狠地责备大家，正是说明这么多人中有那么一个灵魂是需要听这责备的，听了责备要回转归回上帝呀。什么是假的教会呀？光嘴上讲着好听的话，却认识不到要拯救一个灵魂啊。在座的各位，大家和我们来到主面前，我们要认识耶稣基督，那么主耶稣基督就是爱人如己了。爱人如己，这是遵守诫命啊。那么光顾我自己，那不叫爱人如己呀。上帝为什么让我们谨慎，不让我们走向异端啊？如果我朴牧师为了讨人的欢心的话，我也知道如何讨人欢心，我也知道如何给自己找人气儿。那么在座的各位，在这世上呢，所谓什么是好人呀？尽管对方不爱听，要讲实话，真心劝勉。什么是忠臣呀？能讲实话的，哪怕被挨刀被死，也要能讲实话，这才是忠臣呀。遵守上帝的话语，这才是忠臣呀。唯独上帝的话语是实实在在的，是真实的，是真理，是实话。那么我们今天因信耶稣基督，靠着主耶稣基督的宝血认罪悔改，做四阶段悔改呀。那么我朴牧师曾经也是学过历史了，但是当我领受了福音之后，我才发现，哎呀，那历史，那也是按照人的偏见，仅仅是说谎而已。我们今天花钱学的学问知识，都是学的是谎言呀。为什么这世上书籍都不值得一读呢？因为所有的书本、所有的书籍都是人写的，而且人写书籍的目的都是为了出自己的名声，为的是给自己添加一笔，所以真的是不值得一读的。很多人说我现在很苦、很辛苦，为什么很苦呢？大家真的想成为光明之子吗？
如果我们有了光，如果我有了亮光，就能照亮身边的人。在这世上，为什么人喜欢成功啊？那么我们都喜欢成功，那什么是真实的成功呢？有些人说了，牧师，我先别提成功，我真的希望我的这个经济问题能解决呀。我们呼喊主啊，却不认识主是谁。如果我们呼喊主啊，我们就要离开不义，我们就要离开罪恶，是要悔改罪，不仅悔改自己的罪，要悔改我祖祖先先所犯的罪恶。而当今的教会，有多少教会是悔改的呢？有多少的教会是认罪悔改呢？反而不听从上帝的话语。以西结书二章五到七节，那悖逆的人听还是不听？我们要传传真理，传讲上帝的话语。那么很多人反而辱骂我们，嫌弃我们，为基督的名受辱骂，这是有福气的。但是辱骂上帝的一定是受害的，辱骂上帝、辱骂教会的，那反而害自己，害了儿女。我朴牧师曾经就是犯了这样的罪恶，导致我的大女儿去世了。大家可千万不要像我这个样子呀。那么为基督的名受辱骂，这是有福气的，而辱骂基督、辱骂上帝的，那是要受害的。在座的各位，我们都要成为光明之子。我们成了光明之子，使我们的子子孙孙领受这好的祝福啊。我们一起来找一下以弗所书五章，以弗所书五章七节八节。那么在这凌晨，我们来到教会，来教会是为了祷告主，来祈求主。我们出了门，这世界都是我的镜子，都是给我的鉴戒呀。我们说，哎呦，那个人他不就是有点钱嘛，就把自己当成老板了。我们大部分的时候有点钱就傲慢骄傲，结果呢就是死路一条。傲慢骄傲的人分明面临的是死亡。傲慢骄傲了之后，就发现夫妻之间首先一个人就进医院了。我们不做四阶段悔改，光有了钱，箴言二十一章六节，还是个恶人的时候，没有信耶稣基督，没有认罪悔改的时候，赚了点钱，反而就丧失自己的生命了。就是恶人的心声，那仅仅是灭亡的前兆啊。那么牧师，我的家人真的生病了，这可该怎么办呀？一个人生病的时候，先流失的是钱财吧。很多人辛辛苦苦攒了点钱，结果那个钱全荒废在欺诈上、诈骗上，以为自己投资了能赚回来，结果呢，把钱全输进去了，全流失了自己的钱财，就一夜之间就倒闭了。相信在座的各位，很多人都经历过这样的事情，或许见过自己的父母，或者见过自己的朋友这样经历过这样的事情。明明是房地产商，而最终怎么变得身无分文，甚至是倒闭了，负债累累啊。有一栋房子，结果呢，为了这个房子，为了抢财产，兄弟之间开始纷争啊，争吵啊。相信每个人都经历过这样的事情，也听说过这样的传闻。尽管这样，为什么我们还不醒悟，还不明白呢？不是上帝不给我祝福，上帝首先是要让我灵里活过来，我的灵里属于耶稣基督的时候，我就能征服一切，治理一切，这时候是绰绰有余的，能享受一切。我们不遵守上帝话语的时候，最心痛的是上帝呀。上帝要我们做光明之子，那么光明之子就是意味着要做主耶稣基督的人，是要见证基督啊。以弗所书五章八到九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。从前你们是暗昧的，但如今在主里面是光明的，行事为人就当像光明的子女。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、公义和诚实。阿们。那么只有耶稣基督是光明的，只有
基督是亮光，只有耶稣基督是亮光啊。就比如说，我们肚子特别饿的时候，去百货商店。我肚子特别饿的时候，看见再好的包包、再好的那些名表都没有，都就是都没有兴趣，还是想着哎呀，先填饱肚子再说。我们都想的是先填饱肚子再说。大家知道，贪食的人不值得结交啊，箴言23章有记录的。那么从前我们是暧昧的，就是我们从前是暧昧的，我们从前都是暧昧的。约翰一书5章19节，属于世俗的，在世上生活的，这世界都是黑暗的，是暧昧的，因为世界都是属魔鬼的，黑暗里是有魔鬼的。那么在黑暗里是结不出好果实。第11节我来读，那暧昧无益的事不要与人同行，倒要责备行这事的人。就是在暧昧无益的人，就是说在黑暗世界里，在这世界里有很好的名声，有好的学历，有好的什么学识，也结不出什么好的果实，反而会害了别人。因为属于黑暗的，仅仅会害人，属黑暗的，再怎么努力也不会结出好的果实。而我们在这世上却夸口世界的黑暗，觉得这世上的真好，觉得这世界的这个所谓的学历啊、文凭啊、钱财呀、啊，都是特别好的，甚至很多人要去追求这世界的一切。而上帝很明确告诉我们，这世界的一切呢，再成功、再有名望、再好的，仅仅是为义人所服务的。因为恶人的心声、恶人的一切努力，都是为义人所服务，都是为义人所，都是为义人所预备的。所以我们要明白什么是真实的好。属于耶稣基督，那才是真实的好，光明之子才是真实的好。曾经我们不认识耶稣基督的时候，我们不信耶稣基督的时候，都是属于暧昧的，都是属于黑暗的。而因认识了耶稣基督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，真诚的认罪悔改了，使我们从此脱离罪恶，属于耶稣基督了，属于光明了。这就是四阶段悔改呀。相信任何人认识光了之后，就不会再会回到黑暗里。而我们曾经暧昧的时候，不认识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就活在黑暗里，甚至死在黑暗里，自己也意识不到了。那么从此我们是属于耶稣基督，是在主里边。那么在主里边，我们要悔改，悔改我的罪，也要悔改我祖祖先先所犯的罪。诗篇32篇5到6节，而且悔改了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属于耶稣基督。悔改的人一定是不被世俗所沾染的人，是有虔诚的训练的人。而在这世上，我们说是信主，我们还是沾染了世俗，还是要犯罪，结果就是矛盾了，并没有真实的信耶稣基督啊。所以我们每天要虔诚，就是每天都要悔改，悔改我的罪，悔改我祖祖先先所犯的罪，要真实的属于耶稣基督啊。彼得前书3章15节。那么活在光明里的人不会再回到黑暗里啊。所以行事为人就当像光明的子女，所以我的行为举止就是要遵守耶稣基督的话语，我的行为举止是要不沾染世俗的。那么周围的人不喜欢我，那么魔鬼一开始是辱骂的，而身边的人都需要耶稣基督，他们发现我是信耶稣基督的人，他们一定会需要我的帮助的。在主耶稣基督里是要光明，是成为光明的。我们在主里边是要恒久的祷告啊，恒切的祷告，默想主的话语。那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、公义、诚实啊，因为悔改了呀。因有耶稣基督的宝血，就悔改自己的罪，也悔改祖祖先先所犯的罪。那么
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。良善就是我们的天父上帝，只有上帝是良善的。而我们呢，总是因体贴肉体，行为举止上做不到良善，总是觉得自己的肉体更重要，自己的身心健康更重要，做不到良善，做不到爱人如己呀。我的言行举止，我的行为举止，箴言十二章十四节，如果我们真心的遵守上帝的话语，那就是爱人如己呀。那我的师母呢，经常就体谅他家，体谅大家，体谅大家的辛苦啊。我们在主面前献忠心，是献忠心以至于死啊，是顺服以至于死啊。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、公义、诚实。无论是在工作上，还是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喜欢诚实的人。为什么约瑟呢被认可？因为约瑟很诚实。而我们在这世上经常就发现，哎呀，遇见诚实的人太不容易了。甚至说，在主耶稣，只有在主耶稣基督里是诚实的，是良善的。加拉太书六章七节，我们大部分都是在行恶作恶。很多人说我很善良，那是自以为善良，并不是真实的善良。真实的善良是当我们认罪悔改了，悔改自己的罪，也要悔改祖祖先先所犯的罪，离弃罪恶，那才是真实的良善，是诚实的，是遵守上帝话语的人呀。曾经韩国的教会一直就辱骂我朴牧师，因为我朴牧师传讲了要悔改祖祖先先所犯的罪。我们犯的罪恶，我们祖祖先先也都犯了，我们一样都是犯了罪恶的，所以要悔改呀。只有在主耶稣基督里面，才能有一切的良善、公义和诚实。我们找一下箴言十章二十四节。大家都希望心愿能得到实现。有些人的心愿有很多，那么能让我的心愿实现的，唯独是靠主耶稣基督啊。那么首先我要认罪悔改，因信耶稣基督就一定是认罪悔改。因信耶稣基督，耶稣基督住进我的内心，使我悔改，使我离弃罪恶，使我的行为举止从此有变化。而大家是不是曾经不好的行为还在有，曾经懒惰的还在有，没有看出任何的变化，说明大家还是没有属于主啊。我们每个人有很多很多的心愿，那么就更要属于耶稣基督啊。所以要悔改，悔改我的罪，要悔改我祖祖先先所犯的罪。这时候呢，主造就我，天父上帝造就我，使我不沾染世俗啊。上帝是多么多么的好啊。大家和我们都带着自己的心愿，而上帝是要赐福于我们的。而我为什么始终排斥上帝呢？我们的心愿没能得到实现，是因为我的言行举止始终没有遵守上帝的话语。我们经常会听到消息说，某某某财阀的儿女是什么样子的，某某某就是名人的儿女又是什么样子的。而人家看似再风光，还是为一人所服务的。在座的各位，我们首先要活在光明里，我们首先灵里要活，我们要属于耶稣基督，我们要成为上帝的儿女，这时候才是心愿得以实现的。只有在主里面使我们成为义人呀。箴言十章二十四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。恶人所怕的必临到他，义人所愿的必蒙应允。阿们。这世界呢，分恶人和义人。
这世界的理论里分各种各样的所谓消极呀、积极呀、所谓什么中庸啊，而在这世界上分类再多，那还是属于罪恶的，还是属于黑暗的。面对上帝的时候，只有两种，一个是属于上帝的，和另外一个就是属于世界，而世界全是属于魔鬼的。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显现出来，为的正是要灭绝世俗的，就是灭绝罪恶的一切，灭绝魔鬼的一切，是使我们脱离罪恶的。我们的言行举止属于主的时候，才是蒙上帝悦纳的。就比如说在这凌晨要来到教会，谁最妨碍呀？是我的肉体在妨碍吧？我的肉体起不来呀，再睡一会儿，再躺五分钟，结果一睁开眼睛一个小时就过去了。是我的肉体在妨碍我来到主面前。那有时候我战胜了肉体了，我发现我战胜了肉体，紧接着就我的家人在妨碍我。哎呀，大早一大早的去哪里呀？就这样妨碍。唯独义人的实现能得，唯独义人能实现心愿呀。而大家和我现在有没有成为义人呢？今天我们出了门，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而在这凌晨，我们的天父上帝是帮助我们的。诗篇四十六篇五节，我们求主上帝帮助我，使我们属于耶稣基督，使我们因信靠耶稣基督成为上帝的儿女，心愿得以实现呀！求主帮助我，使我的行为举止听从上帝的话语。求主上帝帮助我，使我的言行举止行为上纯正啊！箴言二十章七节。只要我们属于耶稣基督了，在主里面，使我们遇见耶稣基督，使我们遇见上帝。那么在主里面言行举止是什么样子的呢？能承认我是罪人中的罪魁，就能成为谦虚谦卑的人的姿态了。而我们呢，总是傲慢骄傲，那是与上帝对抗的。我们在主里边要降卑自己，雅各书四章十节。什么是良善的呀？谦虚谦卑的时候，那才是良善的。大家知道，身处于最谦卑的时候，那才是良善的。而我们经常就是觉得，哎呀，我做了这么多好事儿，怎么都不了解我，怎么都不认可我，这是傲慢骄傲，这并不是良善的。就比如说我们稍微有点钱了，我们稍微有点钱了，我们就开始飘飘然，就自以为是。这时候呢，就是要跌倒了。在主耶稣基督里是良善的，是谦虚谦卑的。认识了耶稣基督的良善了，认识了耶稣基督的光明了，就能领会什么是暗昧的。在座的各位，大家都希望心愿得以实现吗？我们首先灵里来活，我们首先要属于耶稣基督，才能成为光明之子。在这时间，我们要属于主啊！我们静静地闭上眼睛吧。我们静静地闭上眼睛，我们回顾一下自己的人生，我们祖祖先先所犯的罪恶，我犯的罪恶，我精心地安排了一切，但是为什么就是又失败了呢？好端端的一件事情，怎么到最后一步还是失败了呢？所以这世界的这世俗的书籍呢，不值得读，真的不值得看，不要浪费时间了。有时间的话就读圣经，认罪悔改吧。属世界属魔鬼的，没有爱心的，全是为了出自己的名声，都是为了赚钱和求自己的利益，不值得一学呀。我们警醒吧，醒悟吧。只有在耶稣基督里是有光明，是有生命的，所以我们要悔改呀，悔改我的罪，悔改我祖祖先先所犯的罪。只有在主耶稣基督里，使我们成为行为举止上遵行上帝话语的人。箴言二十章七节。那么我们祖祖先先所犯的一切的事情，我身上也都有。
那么有的人就说了，我是孤儿啊，我天生就是孤儿，我都不知道我父母犯了什么样的罪呢。那么我跟身边的人相处的时候，我听到的新闻，我看到的一切，那都是我的祖祖先先所犯的罪恶。我身边发生的一切，就是我爷爷奶奶、我爸爸妈妈所犯的一切的事情。这就是我的镜子，就是我需要悔改的内容。我们经常指责别人，破口大骂，数落别人，辱骂别人，这都是我们的罪。我所辱骂的就是我的罪呀、啊，这都是我的镜子，是引以为鉴戒的。我们今天承认自己的罪恶才能活呀。我们为了活命，在今天真诚的悔改吧。一二，主啊，主啊，主啊，我们的天父上帝，主啊，我们感谢主，主啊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的内心醒悟过来。感谢上帝，使我内心醒悟，感谢上帝，使我内心彻底的悔改。主啊，在这时间求主拯救我。我们为了活命，要来到主面前，真诚的认罪悔改，求主饶恕我们的罪恶，求主帮助我们有一颗悔改的心，使我们脱离罪恶。